文革檄文犯众怒，大外宣倒戈声讨中南海。风声鹤唳，民企大佬们会买刘鹤的账吗？牛市告终，美股正酝酿一场风暴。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9月11日，欢迎收看第3期《望维读报》，我是 Cherry。李光满鼓吹一场摧枯拉朽、刮骨疗伤的革命即将到来，引起了惊愕和混乱，至今难以平息。纽约时报报道指出，中共官员和新闻媒体试图平息事态，但没有明确否认李光满，也没有删除他的文章。这种做法让困惑持续存在。而亲北京的多维网文章则直呼中南海应对此做出反思。法广的评论文章写道：先有李光满鼓吹革命，后有胡锡进大胆批驳，让中国各界惊奇的是，两人究竟谁代表官方的立场，引发一场有关中共党内内斗的猜测。这一判断基于这样的推理：没有大人物的支持，李光满杀气腾腾的文章不可能被中央及众多网媒转发；没有大人物的支持，胡锡进单枪匹马挑战李光满也显得不可思议。而且连日来，胡锡进这位同样被视为民族主义急先锋的人物，受到了乌有之乡等更左的势力的连锁攻击。那么，到底是谁在背后支持这样一场论战呢？有分析猜测，下令中央级官媒转发的至少是中共中宣部部长层级，而且军网也已转发，可能是中央军委也牵涉其中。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似乎只有主管宣传和意识形态的王沪宁才拥有这样的权利。如果是王沪宁批示，应该得到习近平的首肯。事实上，李光满的观点，许多分析人士都同意，与习近平的想法很契合。纽约时报在习近平将把中国带向何方的文章中写道，李光满的突然出名引发了一些猜测，有人认为党内某位大人物为这篇檄文的推广开了绿灯，但此举又与习近平身边的刘鹤亲自出面安抚民营企业家有明显冲突。还有分析认为，李光满文章被几大中央级网媒一起转载，不可能是中共较低级官员的意思，必定出自相当高级官员的指令。相比较而言，2018年吴小平一篇文章称私营企业应该逐渐离场，当时并没有被中央级媒体转载。相反，第二天经济日报就发文高调反驳，而且被其他官媒转载，和这次李光满文章完全是不同待遇。那么，胡锡进高调反驳李光满又代表什么呢？很有意思的是，被指大外宣的多维网10日发表一篇题为“追捧李光满是重大失误，中南海应做反思”的文章，直言李光满的文章在权力授意之下，短时间内被大量重要官方媒体转发，其不寻常的姿态即刻便产生了爆炸效应，向公众错误地传递出该文即是官方全部意志的强烈讯号。文章认为，追捧李光满无疑是一记昏招，这是一次意识形态宣传的火上浇油。文章写道，曾经的痛苦回忆距今不过40余年，不能苛责与社会于此有过度敏感，那么中南海应当为这样的无谓失误做出反思。法广的评论在最后写道，从这件事情上看，中共高层至少有2个意志。奇怪的是，在大权在握的习近平动辄要全党2个维护、4个相信，团结在以他为核心的党中央的情形下，两派依然在激烈较阵，这似乎意味着中共20大即将召开之际，党内暗涌远远超出人们的想象。中共领导人习近平的共同富裕言论一时间搞得市场鸡犬不宁。中共副总理刘鹤近日不得不出面力挺民营经济后，人民日报等官媒都解读为这是官方抛出的定心丸，以安抚民企。不过，刘鹤的话音刚落，中国第2大电商平台京东集团却同时重磅宣布高层改组。对此，分析人士认为，中国超级富豪刘强东等人对于中共这波的整肃依然心生恐惧，宁可走人避风头，也不愿意冒身家风险。至于对刘鹤的力挺民企宣示，分析人士认为，中国商界现在听其言观其行，期待在政策面看到中共的具体落实和执行。美国之音报道称，京东本周宣布，创办人刘强东交棒京东零售首席执行官徐雷，卸下总裁一职并淡出日常业务。此消息一出，有分析指出，如今中国大环境和官场容不下富人的风气似乎越来越盛，中国的商贾巨富最好明哲保身。刘强东再加上阿里巴巴的马云、拼多多的黄峥，中国前3大电商龙头的创办人都已经淡出他们所创办的企业，3人都正值盛年，健康状况也没有大问题，却早早
要退出自己所创办的集团，这让民间和外媒圈都以被迫退休来解读这一波商业巨头的退位潮。报道援引分析师指出，中国民企不可能因为刘鹤的一席话就松懈，相反的，中国超级富豪在评估过主客观的局势条件后，大多倾向相信中共在割民企韭菜的共赴主旋律下，民企老板现在不退，以后难逃遭整肃的命运。现在中国和香港商界对于刘鹤力挺民企的一番宣示，都是持听其言观其行的观望态度。毕竟中共官方台面上说的那一套和实际作为常常是两回事。还有分析指出，中共民间企业对中共这一波的导正或整顿来得又快又急，颇为忧心，因为他们本来期待中共会透过法律颁布或发布规定来慢慢导正，但没有想到透过一个中共所属的中央经济会议就可以拍板定案许多变动极大的决策，而且许多政策在没有配套的前提下一刀就杀下来，让民企丝毫没有安全感。假如不在这个时候急流勇退的话，那到那时候大家可能会担心说，要跑恐怕就跑不掉了。本周美股低迷，几乎所有的华尔街投行策略师都发表了更悲观的观点，预测美股正在酝酿一股风暴，代表先前不断创新高的涨势将告一段落。彭博社报道，虽然投行在前景展望上向来较为慎重，但仍有一些共同线索能够支持他们对于市场脆弱的观望，像是估值处于历史极端水平，股市连续7个月上涨，经济却呈现疲软迹象，加上美联储正准备缩减刺激措施。报道援引了多家顶级机构对未来美股趋势的预测和分析。德意志银行股票策略师分析指出，股市猛烈修正的风险正在上升，估值修正不一定会经历市场回调，但确实会抑制回报。几乎从任意指标来看，目前股市估值都处于历史极端水平。高盛经济研究策略师指出，虽然对广泛的美国市场前景依然稳固，但周期乐观情绪的高峰可能已经过去，短时间内对冲变得更具有吸引力。摩根士丹利跨资产策略师预计，随着 Delta 变种病毒及学校开放的风险上升，9月数据将呈现疲软。摩根士丹利本周将美股评级降至为减持，全油股票评级也降至持平。美国银行专业人士指出，标普500指数基本上变成了36年期的零息债券。如果看看市场现在的存续期间，基本上比过去任何时候都还要长，这是令人感到害怕的地方。有专家表示，全球股市可能正在进入动荡期，比起体质弱小、更具投机性的公司，投资者或许应该更青睐现金流稳健的强劲企业。我们新一期的时光故事节目已经播出了，这一期我们说的是北朝鲜美艳女特务金贤姬的传奇故事。她曾在广州实习，炸毁了一架韩国飞机，让115人失去了生命后，先后又伪装成日本人和中国人，试图甩锅。她先是被韩国当局判处死刑，后再被韩国首相特赦，最后还嫁给了负责处理她案件的韩国情报官员。视频以及频道的链接就在下方，欢迎大家订阅和分享。好了，以上就是本期望纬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见。